大家好，我是唐浩，今天都好嗎？今天是11月11號，是一個重要的日子。那不是因為光棍節，也不是因為雙11購物節，是因為今天是於朦朧被發現身亡屆滿2個月了。那雖然到目前為止呢，中共官方始終沒有重啟調查，所有的嫌疑人依然是若無其事。但是呢，全球要為於朦朧討公道的聯署人數已經超過66萬人了，這是相當可觀的民意聲量哦。同時呢，也反映了國際社會對中共處理這起案件的不滿與不信任。不過，不知道是巧合還是天意哦，在過去這一周呢，中國演藝圈發生了好幾個怪異事件。那這些事件乍看之下跟於朦朧是沒有關係，但仔細一看呢，卻又都能夠看到於朦朧的影子。所以今天的節目要告訴您3件事：第一，中國演藝圈發生了哪些離奇的怪事呢？第二，要怎麼解讀這些怪事？是轉移於朦朧案件的焦點嗎？那第三，這些怪事為什麼是對中共的天罰呢？不過先請您幫我個忙，訂閱我們的頻道，打開小鈴鐺，那記得要選擇所有通知，這樣呢就能夠收到我們未來的節目通知了。怪事年年有，本月特別多。中國演藝圈第一件怪事呢，就是電視劇《繁花》的大導演王家衛被助理公布了秘密錄音，踢爆他在私底下的言行舉措，以及呢他對其他演藝明星的評價與嘲諷。在10月31號，筆名古二、本名程俊年的年輕編劇在小紅書上傳了幾段錄音檔。那裡面呢是王家衛與《繁花》編劇秦雯以及其他工作人員之間的會議對話，那內容長達了1個小時，裡面透露了許多內幕。比方說王家衛說女星唐嫣很裝，那說知名的演員陳道明是極品中的極品，是陰陽同體，但秦雯卻說陳老師愛改劇本，但卻又記不住長台詞。那2個人還拿演員金靖來開低俗玩笑，還談到了他們想辦個夏令營來收集年輕人的劇本靈感，還提到陳坤和周迅都是這麼做的等等等等。好，這些爆料錄音聽起來很真實但事實上呢，早在今年的9月下旬古二就已經在網絡上開始放出一些爆料錄音。那古二爆料自己不但要做編劇的工作，還要當王家衛的生活助理。但是最後《繁花》播出之後，編劇人員裡卻沒有他的名字，讓他覺得不公平，覺得遭到職場的霸凌。而《繁花》也出面澄清說古二只是負責前期的資料收集工作，並沒有全程參與編劇。那雙方是各說各話。那沒想到1個多月後，古二又放出了更重口味的錄音爆料。那這次呢，掀起了中港台媒體與網絡的熱烈關注與大篇幅的報道，也因此被媒體稱作是毀滅性的錄音。那這起事件呢，目前還在延燒發酵當中。第二件怪事呢，是吳亦凡又出現了。大家知道，吳亦凡在2021年因為涉及了性侵案件被捕，那後來被判刑入獄13年。但是呢，在11月6號吳亦凡的生日前夕呢，中國網絡上開始流傳吳亦凡在監獄裡已經過世了，原因是他長期拒絕進食，最終身體衰弱不治。但是官方並沒有證實或者是回應這項傳聞。但是呢，馬上又有消息傳出了，說吳亦凡在坐牢期間又被查出涉嫌逃稅3億人民幣，而且呢，已經被從監獄移送到了北京朝陽看守所來接受調查。所以這些消息是相當的混亂讓吳亦凡是死去活來的。但是呢，根據中共的慣例基本上是不會對這些傳言來做回應。那特別是對於重大案件或者是身份敏感的受刑人呢，所以呢，我們暫時是無法確認吳亦凡到底是生是死。但是為什麼吳亦凡會突然在這個時間點回到輿論舞台上來呢？那為什麼會突然傳出他死亡呢？那這一點呢，我們等會再說。第3件怪事就是有3名身體不好的知名老演員突然返老還童回春了。那最引人矚目的就是李连杰了。我的媽呀，好違和割裂的感覺，燈一黑讓人眼前一亮，燈一亮就眼前一黑。他不但跟女子團體一起跳舞，跌破眾人的眼鏡。畢竟李連杰前陣子已經是老態龍鍾病懨懨的模樣。那不但入院開刀過，還被醫生判斷說可能要終身坐輪椅。
但現在李連杰的活潑模樣啊，根本就是判若兩人。而且呢，李連杰在今年8月住院開刀的時候，他曾經發個帖子說啊，自己硬件出了點問題，返場維修一下，感謝大家關心。沒想到這維修回來之後啊，李連杰變得活蹦亂跳，仿佛呢從60歲回到了30幾歲，就引發了網友的熱議了啊。因此呢，有人就質疑說，李連杰是不是也去移植器官了呢？而李連杰也很快的拍了一部視頻，他故意露出上半身，公開展示自己的身體肌膚，想證明自己沒有動手術的傷疤。他還意有所指的說人言可畏啊。那無獨有偶的，香港功夫巨星洪金寶已經73歲了，但因為長期拍動作片呢，導致一身的傷痛。那這幾年甚至只能夠坐着輪椅來行動。但是最近洪金寶出現在西安，不但可以自己站立行走，丟掉了輪椅，甚至呢還可以打太極拳，讓網友們感到是相當的意外。那他是怎麼做到的呢？還有66歲的知名女星倪萍，前幾年身體一直不好，但最近她卻突然登上了廬山，而且整個人的樣貌肢體動作都看起來是非常的年輕健康啊。她還強調說是自己爬上山的。那為什麼這幾位知名明星都突然間都逆生長了呢？為什麼都能夠返老還童呢？這絕對可以說是今年演藝圈的最大怪談了。好，那這些怪事為什麼會最近密集的出現在媒體上和網絡上呢？我想很多朋友都會第一時間就想到，是不是中共想要拿這些怪事來轉移焦點，轉移海內外對於朦朧案件的關注呢？想要讓於朦朧案悄悄的塵封呢？對，是有這個可能性。畢竟中共太擅長聲東擊西的輿論戰了。像於朦朧案剛發生不久，易烊千璽就被發現說突然的罕見開直播，那內容呢居然只有壘石頭，而且他自己也說好無聊啊。那大家就懷疑這是中共下令的直播，目的呢就是要轉移焦點。不過呢，我們也不能排除這些怪事也可能是自發的。但是不管怪事發生的原因是什麼，我必須說，這些怪事呢不但沒能保護中共，反而會給中共帶來更多的麻煩與難堪。我們就一個一個來看。首先，王家衛的錄音門事件確實現在是被中港台3地的媒體加大力度的炒作。畢竟王家衛是大導演嘛，而且呢，裡面牽扯到許多娛樂圈的名人跟內幕，所以媒體一定會變成鯊魚或者食人魚，聞到血腥味就一擁而上，這樣呢才有點擊量嘛。而且這種高知名度、高戲劇性的新聞呢，一定也很容易被中共看中，下令來大力炒作，鋪天蓋地，讓全世界華人圈都忘了於朦朧。不過呢，我們必須知道，這個錄音門早在9月底就已經發生了，只是到現在的第2波才爆炸開來。所以呢，我們不能排除這個錄音門可能是古二原本就想為自己伸冤而做的，但是後來到了第2波才吸引到中共當局的注意，下令擴大炒作。所以呢，這一輪的主流媒體報道大約就是從10月底、10月初開始了。那為什麼是這個時間點呢？因為聲援於朦朧的國際聯署在這個時候已經突破60萬，朝65萬人次來邁進。那中共當然不希望於案又被媒體聚焦來放大，所以呢，需要另一個聲東擊西的障眼法來轉移焦點。不過呢，這個錄音門雖然起到很大的媒體效應但是對中共絕對不是加分，反而還是扣分。因為呢，第一個，這些錄音會讓外界看到中國演藝圈裡面的各種亂象，血汗壓榨、權力鬥爭，還有欺詐騙局等等都是對中共不利的醜聞。那更妙的是呢，王家衛還在錄音裡面批評了共產黨，他批評中共對武漢疫情的封控處理。他說共產黨不講情面，共產黨只會割菜，也就是割韭菜了。民主國家都不會這樣做。王家衛還說，這種事只有在這貪婪的一黨制國家才會亂。這句話說的實在是一針見血。結果呢，這些爆料錄音很快就被下架了，消失在茫茫網海。那我猜中共下架這些錄音的原因是因為王家衛洩露國家機密吧。再來看吳亦凡，他的生死我們還無法確認但是很有趣的一件事
吳亦凡好像是中共特別鍾愛的替罪羊。每當中共出大事的時候呢，幾乎隔天就會搬出吳亦凡來當轉移視線的擋箭牌。比方說，2022年6月10號發生了轟動中國的唐山打人案，鬧得海內外是沸沸揚揚。而當天剛好是吳亦凡一審開庭的日子，所以隔天中國媒體就大篇幅的報道宣傳，來轉移唐山打人案的巨浪。那同一年11月24號，新疆烏魯木齊發生大火，導致至少10人死亡。那這起火災是因為官員無能、救災不力，後來引發了蔓延全國的白紙革命。那結果隔天11月25號吳亦凡就一審宣判，判刑13年。那在2023年7月23號黑龍江齊齊哈爾發生了中學體育館坍塌的事故，導致至少11人死亡。那民間批評又四起了。接着過了2天，7月25號，吳亦凡的2審就開庭了。而且還是中央黨媒新華社帶頭報道的。那這是不是很詭異呢？只要中共遇到了大麻煩，那吳亦凡就會跟着有麻煩。那假設這個替罪羊邏輯是成立的，那麼這次吳亦凡傳出了死訊，被主流媒體大幅報道的時間點是11月9號。那中共遇到了什麼麻煩呢？中共遇到了於朦朧。因為就在前一天11月8號，全球聲援於朦朧討公道的聯署正式突破了65萬人。那你說這是巧合還是故意呢？不過即便中共真的想拿吳亦凡來遮掩於朦朧他們還是失算了。因為從吳亦凡傳出死訊之後，網絡上馬上就傳出各種傳言。有人說吳亦凡是因為知道了喬任梁被害的真相，所以被滅口了。當然這些說法我們都無法證實。不過這些消息的傳出等於又告訴了全世界，於朦朧和喬任梁的死都跟中共權貴集團的囂張霸道有關。那這是不是又打了中共一巴掌呢？再來說李連杰、洪金寶跟倪萍他們的返老還童那這些大明星確實很抓人眼球，吸引大批民眾的目光，馬上引爆海內外的報道。不過大家熱烈討論的重點卻是中共火災器官，懷疑這些大明星是不是去移植了年輕人的器官，甚至是移植小孩的器官，所以才會變得蹦蹦跳跳呢？還有人質疑他們是不是接受了中共體制內的什麼延壽工程，比方說換年輕人的血液呀，移植骨髓幹細胞等等的。那這些秘密工程我們當然是無法去查證了。但是假設這種返老還童或者逆生長是需要依賴其他活人來當供體，從他們身上不斷的抽取什麼東西，或者摘出什麼東西摘出什麼器官來移植的話呢？那這樣是不是等於是殺人換命呢？那這樣是不是也證實了中共確實控制了一個巨大的活人供體庫，可以隨時的提供新鮮器官、新鮮血液或者是人體零件呢？所以我說不管中共是不是刻意炒作這些消息來轉移於案的焦點，但最後都是挖坑給自己跳，給自己帶來更多的麻煩和爭議。對，我認為中國演藝圈這些怪事突然頻發呢，其實是對中共的天罰，也可以說是迫害於朦朧的報應開始到來了。一件一件的怪事對中共看似有利但是背後呢卻又扯出一件件中共不願意曝光的邪惡與真相。那現在中共有哪些邪惡暴行最怕被曝光，又跟演藝圈有關呢？至少有3個。第一個就是活摘器官，那這一點我就不多解釋了，大家現在都普遍的接受這是真實存在的反人類罪行像去年過世的少林寺武僧邱鋒就被普遍懷疑是被活摘器官了，他遺體身上有縫合的刀口。那第二個呢是所謂的延壽工程，而牽扯到了換血、換骨髓幹細胞等等高度機密的醫療手段。那我們看今年中共的93閱兵，普京跟習近平大聊器官移植，說要活到150歲，而天安門城樓上的中共老官員個個都是80-90歲以上，那他們怎麼都這麼長壽呢？這背後跟那些見不得光的健康工程有關了。第3個邪惡是遺體標本，早在2006年，中共就被揭露了，他們不但對法輪功學員活摘器官，還把摘完器官後的遺體做成了塑化人體標本，拿到世界各地來展覽賺錢。
那因為這些畫面呢太驚悚了，所以呢我們就不秀給大家看了。而最早推動這個標本工程的人，就是薄熙來跟他的妻子谷開來。那最早呢，就是薄熙來擔任大連市長期間推動了這個恐怖生意。而現在於朦朧的案子扯出了北京798藝術館，裡面呢又扯出了邱鋒跟喬任梁都被做成了塑化人體標本。那這是不是又扯到了中共最黑暗的敏感神經呢？總之呢，不管這些演藝圈怪事啊，是不是中共要拿來轉移焦點的煙霧彈呢？但是呢，都已經吸引了全世界人們深入了追蹤中共幹下的種種邪惡暴行，都在讓中共的罪行呢是一一的曝光。那在我看來啊，這就是對中共的天罰。好，那今天聊到這裡，感謝您收看，我們下次再會。